9月7号是星期六，一大早就传来了印度月船2号月球探测器成功软着陆改为硬着陆的消息。月船2号月球探测器是7月22号下午由印度自行研制的 GSLV Mk3 重型运载火箭送入太空的。当时不少人惊讶印度航天的突飞猛进，仿佛马上就要赶中超美了。然而经过46天的长途飞行之后，在接近月球表面只有 2.1 公里，就差最后一哆嗦的时候，终于显出了自己的原型。从某种程度上说，印度搞无人登月是无视自己的技术基础，只为满足目的的政治需求。而除了政治的摧残因素之外，从技术方面说，印度此时搞无人登月并没有足够的技术储备，比如它没有相应的深空探测和通信技术，只能依靠美国和欧空局的技术支援。而对于月船2号月球探测器本身也是如此，整个月船2号重3850千克，包括轨道器、着陆器和月球车，其中轨道器重2379千克，着陆器重1471千克，不比嫦娥4小。它以印度航天之父维克拉姆之名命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个着陆器原本计划由俄罗斯航天机构提供，但由于俄罗斯相关技术在先前的福布斯土壤火星任务中出现问题，印度于2013年决定退出合作，独自在引进以色列的技术基础上研发降落舱，而以色列搭美国便车发射的初始号月球探测器，刚刚在今年4月份登陆失败了。印度此次的月船2号从地球飞往月球的过程中都比较顺利，仅在最后落月阶段出现问题，外界调侃地称它成功了 99.999%， 但实际上从技术角度来说，最多只能算成功 40%， 因为奔月和绕月并不是重点，真正难的是最后落月阶段的姿态调整。印度恰恰在这方面技术储备不足。有消息称，虽然维克拉姆号着陆器重1471千克，不比嫦娥4小，但是印度竟然没有大推力的姿态控制发动机，只能用5台800牛反推力发动机捆绑在一起，将就着用。而这5台发动机都不是变推力的，要求系统控制水平很高，才能保证飞行姿态。只要有一台运作不协调，要么歪了，要么打滚。